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聚乙烯全自动热熔对接。我们先将管材对中固定在机架上，第一次测拖动压力，然后等机架打开，放入洗刀开始洗削。洗削完成后，清理碎屑。闭合机架，检查错边量和间隙量。第二次测拖动压力，放入加热板，进入卷边。吸热阶段，吸热结束，取出加热板，闭合机架进行对接。冷却阶段，冷却结束后进行拆除。焊接完成。